换镜片需要在无尘车间，没有无尘车间，可在相对干净的办公室进行更换。抽出保护仪镜片抽屉，用胶带封口，避免灰尘进入腔体。把固定镜片的螺丝拧开之后，取出垫片和镜片。更换镜片时需要戴无尘手指套，没有无尘手指套需避免手指直接触碰镜面。取出新镜片时，检查镜面是否有灰尘或指纹印，有灰尘或指纹印，用沾有酒精的棉签擦洗干净。之后把镜片和垫片放入抽屉，之后把固定镜片螺丝拧上。拧上之后就可以装回腔体了。保护镜片二操作与之一样。